我穿了浅色给你们看，就跟你们说它真的有自带腰身的。我不要穿黑色，因为穿黑色的会看起来比较瘦一点点。我穿浅色这个腰身看起来就很好看。这件很明显，它就是散状。对，它是散状的。好，有气质啊。这样子，它就两个颜色哦。然后我觉得它穿起来真的是很修饰你的身形的一件洋装。它的长度非常适合小织女。对，它的长度刚好落在小腿肚的中间。它自己本身的就有剪那个腰身出来，所以它下摆它上散出去就是特别好看。这样子，然后背面就是这样。前面这个仿你的地方也好看，这边非常简约的一件洋装。是，然后它的那个这边腋下的地方不会勒，对，这边完全不会勒。你转有点侧面啊，因为它其实这个散状是靠这边多出一块，一块剪，哇，它特别的一个剪裁，一个剪裁，然后做出有点腰身跟散状的感觉，两侧都有。是，因为黑色比较不明显。对。这样子有点散状，然后整边是针织，坑条，坑纹条，坑纹针织。好，我们近看一下，就是手上这个黑色的，然后边边这样子是稍微有一点点小光领。这边弹性，这个你们自己穿自己的内衣，它的那个肩带也不会，对，它可以遮住的。可是呢，因为它这个胸前的地方它是整个坑纹的嘛，所以你的内衣要穿素面的，不要穿有蕾丝的。我的长度真的是比较那个发式一点的哈，对，轻发式的长度哦哈，膝盖下面一些些而已。对，嗯，很漂亮哎。穿起来穿起来很瘦哎，对，因为它刚好又把那个菱形挡哎瘦哎，对啊，还做腰身，那个腿部的线条也把你修饰了，对，刚好要去参加宴会了，很漂亮耶，美美的，很美哦。